什么是野烧？表弟啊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宠粉。今天他就找着这个成都的街头食神，为大家做一下这个家常烧豆腐。野烧就是狂野不羁的烧。你看啊，红薯淀粉，腌一下这个肉片，然后辣椒和豆瓣酱下锅，然后蒜片，飞快的手速啊，左手啊一勺这个生命之泉放进去一煮啊，然后就是豆腐下锅啊，大家看一下它烧的时间有多快啊，哎，一把青蒜啊，味道就出来了，然后就是调点盐味啊，你看这个手上多少伤疤啊，这就是该高油温的就高油温啊，他没有去逃避一些手法和要做的东西，虽然快但是没有减工序啊，所以我特别喜欢他的一些菜，每次到成都我都会带到这儿吃一大顿。你看这师傅是不是手法很快啊，这就是大家说的野烧啊，狂野不羁的一种烧菜方式啊，街头食神好棒。